尽管有很多人呀害怕房产税，也通过各种手段表达了几年之内房产税出不来，但是啊，通过这几天的消息来看，房产税正在逐渐变得清晰。首先呢，房产税和房地产税的关系，准确的说呀，现在正准备中的是房地产税，而大家关系的房产税呢，包含在了房地产税当中。但是由于其他建造交易环节我们已经征税多年了，大家对此呢并不感兴趣。在房地产税改革中，大家最关心的还是持有物业的税收问题，也就是我们说的房产税。其次呢，房地产税设立的流程是人大、财政部和相关部门正在起草完善房地产税法律草案，总体思路呢是立法先行，充分授权，分步推进。从目前的表态看，这个税已经是确定要收了，毫无疑问了，现在只是时间问题。昨天呢，传来了一个重磅消息，原财政部长、现在的全国社保基金理事会理事长楼继伟透露消息说，预计房地产税立法草案今年提交人大首次审议。如果今年就要首次审议，那么也就是说房地产税确实大大加快了。但是一审后面应该还有多次审议，所以不排除修改的时间会比较长。个人认为2020年之后，等房地产逐渐稳定了，加息周期也完成了，再推房产税是比较合适的时间点。否则房产税和加息两枚核弹，楼市真心受不了啊。第三，房产税的目的，昨天呢，财政部副部长说得很明确，一呢是为了调节收入，缓解贫富分化，那么必然是富人多征税，穷人少征税，多套房多收，自住房少收甚至减免。二是为了筹集财政收入，房地产税呢将作为重要的地方税，成为地方政府的收入之源。这话的意思是以后全国各地的税率将不一样。从美国的经验来看，各州每年的税率在 0.5% 到 3% 之间，绝大多数地方呢都在 1% 到 2% 之间，七个州呢高于 2%。 比如呢，华人经常去的比较繁华的城市纽约、洛杉矶，房产税呢就是 1% 左右，而纽约最核心的曼哈顿房产税 3%。 所以呢，这里除了大富豪， 80% 的人都租房子，实在是交不起税呀。那么如果这么算的话，以后全国各地的房产税差不多是 1% 到 2% 的水平。第四，房产税的征收参考标准，其实呢很早之前这个就明确了，也就是按照房屋评估值来计算房产税的标准，也就是说你家的房子交多少税人家说了算，而评估值可能会几年才调整一次。这会出现什么后果呢？就比如美国次贷危机爆发后，底特律的房子一块钱往外卖都没人要，因为评估值还很贵，每年需要交几十万的房产税。所以呢，我们也极有可能出现类似情况，房价下来了，但是评估值还没有调整的情况。第五，房产税怎么收，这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昨天呢，财政部给出的答案明确了四点。一，工商类住房和个人住房都按照评估值征收。二，对特殊情况给予税收优惠和减免。三，收入归属于地方政府。四，需要建立完备的税收征管模式。所以呢，这就很明确了，所有房子呀都收税，这是原则，但是呢会给一些税收减免措施，类似于个税的起征点一样，但是呀估计不会太高，应该在全国平均水平上下。因为个税起征点基本就是人均收入，那么全国人均住房面积是多少呢？之前有统计的是40平米，而城镇居民人均居住面积是32平米，所以呢会参考哪一个就不一定了，但是应该不会比这个标准更高了。按人均免征呢是比较合理的，但也是非常难执行的，征税成本呀不小。如果要给出人均免征额，那么也必然会有高税率以及惩罚税率。也就是说，美国每套房都收税，没有免征额的税率如果是 1%， 那么有免征额的税率至少是 1% 到 2%， 多套房的惩罚税率很可能会加到 3% 到 5%。 你要是真有个5套房或者十几套房，那么一年下来基本就破产了。第六，不交怎么办？房产税肯定不能上门去收，需要你自己报税并缴纳，如果你不交，人家也不会上门催，只需要在过户的时候补齐并缴纳滞纳金就可以了。如果房子很多还拖了几年没交，到时候一看，没准滞纳金加房产税比房子价值还高，这都是有可能的。第七，房产税的影响绝不是调控房价这么简单，站在更高的格局上，也会成为地方政府的主要收入来源，是中央和地方财权势权的又一次划分，也是解决目前地方资金和地方债问题的唯一办法，更是调节收入的一次重要的财富洗牌。所以呢，这个事儿必须要稳准狠。房价呀也许并不会降多少，因为房价降了也会影响房产税收入，但是楼市的流动性一定会降到冰点，也就是房产税出台，你的房子将很难再卖掉了。第八，老百姓该怎么看待房产税呢？
人家呀早就告诉您，房子是用来住的，不是用来炒的，这已经是赤裸裸的警告了。囤积多套房是会付出惨痛代价的。如果按30平米免征，基本上够用了，绝大多数家庭呢也不用交税。改善家庭对超出面积交税，比如北京你两口人住个140平米的大房子，那么你就要交80平米的房产税。这80平米的房产价值估计是400万，所以算下来每年大概4万块钱左右，再加上70年的产权减免因素，大概呢是大几千块钱。如果两口人您住一个大别墅几百平米，那么估计啊就该要惩罚税率了，也许是 2% 到 5%。 所以绝不是你只有一套房子就不用交税这么简单了，还是要看你的房子面积多大的。第九，70年土地出让金怎么办？之前呢，中房集团孟小苏他们已经给出了意见，那就是根据产权使用年限扣除，房子多少年就交70分之几的房产税。比如你的房子10年了，那么就只交70分之10的房产税。如果你的房子70年了，那么土地使用权过了，那么就要交全额房产税了。这个是比较合理的方法，但是最后的结果就是老破小交的房产税最多将很难变现了。第十，房产税转移不出去。网上呢流行各种的段子，说收房产税怕什么，涨租金呢。但是这只能是个段子，租金是由一个城市的收入水平决定的，不是由房东决定的。如果可能，房东早就涨租金了。这个事儿呢他绝不会跟你仁慈的。之所以相对于房价的租金回报率每况愈下，就是因为租金已经达到了大家的收入水平的瓶颈，加不上去了。我倒是很想租一套大房子，但是你要我每月1万，我一共才赚5000。所以啊不是我不想，而是真的租不起。